开始量血压，现在海拔不到3000米，2800多。保持安静，将臂带与心脏部位保持同高，测量开始。137.88，这个也是一样的，开始降了。刚才一直就是140多，比90多，一早上都是从8点多一直到10点多，啊，吃了血压药也没用，才压到130多、80多。所以说，你看这个高原地区对血压的影响非常非常大，这就是为什么你到高原的地区会产生就是头晕什么的。昨天我跟一个朋友在那儿量，他特别瘦啊，然后身体也不错。才100斤左右，110斤啊，一个女生，我给她量，就是我们那个酒店的嘛，我发现她也是，你一般女生，她说她平时血压都是100几、110几到70几，结果她一量是129还是130，比90，在3100米海拔的时候，也是那个样子。大家看到我昨天测血压的那个画面了吧？其实测血压这个东西啊，是我上高原以后才开始注意的。刚到兰州的时候，其实已经有那么一点高了，然后一吃药呢，它又下去了。因为到兰州嘛，它毕竟从完全平地到海拔1500米，它其实有一点影响，但影响不太大啊，立马又恢复正常了。但是呢，哎，你一直到了，比如说到了海拔3000米以上的地方，其实大部分时间是正常的。但是如果你跑啊、跳啊，或者是比如说我在做直播做个视频啊，激情啊说了一大通，然后之后哎它就会有点高了。反正是高的时候吧，一直维持在14090以上，差不多是140多一点，然后90多一点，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吧。反正就是高原海拔呀对自己带来的影响啊，就是我感觉还是挺大的。尤其是咱们就说这个，如果你一旦是就是说在高原待的时间长了，其实还是挺难受的。就是你如果是晚上睡觉的时候会感觉到有点胸闷，或者说你跳啊，或者说你快走的话啊，都会有这样的一些感觉啊。可能很多朋友在高原生活的时间长了不感觉到有这么明显，但实际上是我到了这儿以后几乎是不吸氧的，但是还是会有多多少少的这种感觉。就是你平时坐着躺着你也感觉不到，然后你就是这个比如说工作你感觉不到，但是你真正的比如说就是你从事一些大体劳动，是你特别咳嗽了半天，哎，你就开始喘了。这个跟平地是完全不一样的。而且这血压反正是怎么测都高，你一吃药反正能下一点，然后但是你不吃药呢或者是早上一起来呢就会高一些，然后晚上临睡觉累一天呢也会高一些。这个在平地上啊就是很多年都没发生过的事情，差不多就是这么一个事情。因为我立马就在拍这个视频的时候啊，因为我正不久就要下这个高原了嘛，然后到了这个新疆的若羌以后呢，海拔就急剧从这个3000多米降到了200米左右。那我知道可能很多朋友会说啊，就说啊，那你这个东西，那可能是你，我3000多米就没什么事儿。但是其实我问了一下周边的这个服务人员，包括那天过检查站的时候问了一下当地的这个警察同志啊，他们都跟我讲，他们说其实我们不是很推荐外地游客在这长时间住，他说反正我们本地人就走快了，我们都喘。您都不要说外地人了，反正我感觉人家本地人反正都是这么跟我说的，我也不知道朋友们是怎么认为的。反正我感觉就是你在高原待时间长了就是会不好受，而且呢就是尤其是年纪大的朋友能不能来呢，可以来，但是一定要备好药，就是你最好是备一个血压仪，然后每天监测血压，从1500到1800米以上你就要开始注意了。比如说你到兰州可能还不用太注意，但是你到西宁就应该已经注意了。如果是你有心脏方面的问题的话，最好是不要来啊。如果是你一定要来，你说我平时吃着药的话，我觉得到西宁就已经很应该注意这个不用到西宁，到兰州就应该很注意这个问题了啊。如果一旦出现了不适啊，你就立马去就医，因为你不能完全听本地人的感觉。为啥呢？因为本地人在这生活了一辈子了，海拔2000多米、3000米可能对你来说算个事儿，对人家来说不算事儿，你明白吗？所以说你一定不能听本地人给你保证的说这个事儿，这个地方没什么事，因为人家本地人可能是在那生在那长的，甚至有可能是在当地做生意待了十几年的，他的身体呢就已经早已适应了就这套玩法了，就这套体制了。所以说人家没有你
就身体那么差，但是你则不一样啊，你在这个地方待时间长以后，那对于你造成的这个影响是很剧烈的，因为你不可能说在这儿待一个月吧，待两个月吧，你如果说来旅游的话，那就是十天八天时间，但十天八天时间其实如果你要是血压本来就高的话还够你受，你像我这个在平地上那就是正常的，那到了这儿都会稍微高一点，而且我甚至我在网上也看到很多人发别的视频啊，比如说有一些人就发这个随着海拔的升高到了4000多米，他低压就是哪怕很瘦的人或者身体很好的人当兵的，他那个低压也得到了100，因为你知道这个高压还好啊，他可能升的不会那么明显，可能到140多也就到头了，150啊，可能不到150到140多吧，算是轻度的高压，但低压呢，有的人真是会到100或者超过100，但我是90多。3000多米的时候啊，那反正到平地的时候一般就是70-80，所以说你这么看来，它对于你整个身体的影响啊还是非常的这个剧烈的啊。以前嘛，因为上一次上高原没上太久也没量血压，第一次我是到了这个当天就到了大柴旦了那到大柴旦以后呢，那地方只有2200多米。对吧，然后第二天呢就直奔就是青海湖玩完就直奔这个西宁去了，也没在青海湖过夜，那所以说整个呢第一次的感觉也不是很明显，那到了西宁以后那个海拔就直接降到就是2100-2200的样子了嘛，对吧，就从青海湖这个地方那过象鼻山的时候，由于是白天嘛，你就一下就过去了，你也没有感觉那么明显，所以说总体来说给我的感觉啊就是你如果长期在就是2800-2900-3000以上来玩来居住的话，一定要备好血压药包括这个各种各样急救的药包括这个血压仪都要准备好，就是年轻人可能还稍微好一点，尤其是中老年人你要尤其注意，可能你在平地上没事，在这儿那遇事儿了那就很严重，尤其你脑袋出现头晕呐、恶心呐、高反啊，一定要注意啊，一定要及时注意啊，就附近应该是都有医院，然后这些医院呢都有那种高压氧舱或者都有这样的东西都可以帮你解决这样的问题，如果你遇到这种情况的话尽快就医，因为很多的时候咱们很多的这个自驾的朋友啊，包括很多的这个跟团来的还好一点，那很多自驾来的朋友啊，他可能没有这个意识，他也不会去量，因为他觉得他很年轻嘛，因为反正血压140-150你也感觉不到，对不对啊，血压你只要不冲到158-160几，你肯定是感觉不到头晕的也甚至你都感觉不到紧箍感，你觉得跟平时一样没有任何区别，因为我这个人是天生比较怕死，所以说呢我是一路量上来的，我就发觉在路上我就没事儿，然后我只要是早上起来这会儿，不，因为早上起来你晚上睡觉肯定打呼噜嘛，你打呼噜肯定就缺氧嘛，对不对？再加上在3000米左右的这个海拔然后那你打了一晚上呼噜，那你起来肯定一量它就高嘛，对不对？或者晚上奔波一天了，再加上休息也不太够，然后你一量肯定它也高嘛，就早上晚上会高，就是白天的话呢缓一会儿就它就不高反正差不多就是这个，因为3000米本来它也不是说非常高的那个高度，但还是对身体会造成一些的影响行吧，在这儿呢，关于血压的这个问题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来高原一定要注意，真的就有一些东西真的会要命的就是而且我还看到很多老哥，居然在4000多米的地方，在斯茂克。我觉得这个太神奇了，你要知道在4000多米的地方你能不上厕所尽量不上厕所，能不斯茂克尽量不斯茂克，这个都有可能会造成短暂的或者瞬时的那种不好的事儿这个真的得值得注意有些老哥不懂真的是挺仙儿的我觉得行吧，这期呢不说了以后大家来要注意这个东西那这期聊到这儿，大家拜拜。